连心幸福拢袂交易，请起立。献我对献诗，各位兄弟平安，新年快乐！快乐！新的一年开始，咱是毋是有预备好势，用一个新的心情、新创造，上帝创造伫咱的生命内面的新眼光，来看咱一个新的一档的开始。为即档开始，为新的一年开始，我讲到要来采用教会的经课表吼。教会的经课表伊是分3档，吼，基本圣经走会一摆吼，毋过伊无逐节，每一个经节都有碰到吼，是照那个教会历吼，教会历来分配的经文吼。所以今日这个主题讲到马太福音，吼，咱要来亲近上帝话，进前咱
三甲来祈祷。即些爸，我感谢你竞选阮来到你面头前嘛，选调阮会当组织做伙来敬拜你。求你的圣神同在，当阮来亲近你的话语的时阵，你亲身教示，你的圣神来引带，互阮听会明白，嘛行会出来。祈祷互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这条经文咱不止啊说吼，伫马太福音第25章讲到，伊讲当人子伫伊的阳光甲隆重的天使来的时阵，伊要坐伫伊阳光的座位吼。好，若耶稣基督再临，用即款的款式，伊讲伊的阳光甲这天使。降临的时阵，伊要坐伫伊的阳光的座位，他的宝座上。各位兄弟，你是要来创啥？讲安尼是要来创啥？啊？要来开 party 是无？若是安尼吼，介清楚是要来创啥？要来审判啦，要来审判的事。伊即个经文耶稣伫遮就讲着，当我搁来要审判的时阵，我要甲证人吼，甲分别出来吼。亲像牧者咧分别为山羊中间甲绵羊分出来共款吼。山羊较桀骜不驯，歹管理；绵羊较顺从吼。好，甲绵羊吼，绵羊放伫正边，山羊放伫倒边。就开始啊，开始要讲遮个话啊吼，讲恁两边个人做啥物款的代志。伊甲绵羊讲，甲正边个人讲，恁要对我的爸，得着稳定，你来承接迄个国，即个国是对起初创世就备办好势啊。这看起来好代志对无？是吧？大家拢问那是绵羊对无？上帝讲，耶稣基督讲，来，恁会当对天命遐得着稳定福气，你要来承接迄个上帝的国。因为下面有讲原因嘛吼，因为我枵的时阵，你互我食，我喙焦咧，你互我啉，我出外。你咬我拖，不只是安尼，我看病，我吞腹体，你互我清，我看病，你来甲我看，我伫讲你的时阵，你嘛来照顾我，这是耶稣基督对遐个绵羊讲的话。这个人有听到无啥啥，伊讲奇怪，主啊，我当时吼有做遮个代志。我毋捌看过你枵，毋捌看过你喙焦啊！我当时做遮个代志。耶稣讲，耶稣基督讲，遮个事恁若做伫，阮若做伫兄弟，做伫我的兄弟姊妹时一个，就是行伫我。就是讲，恁虽然无看到我，毋过恁若对待恁中间遮个兄弟姊妹，上姊妹时一个。就哪亲像做伫我身上共款，我相信遮个绵羊吼，遮个义人吼，一定还佫有啥啥。毋过耶稣就佫接煞，对遐个伊当作是山羊的人讲吼，倒面的人讲啥物话？讲恁遮奉咒诅，离开我，去迄个。永远的火内面，这是要为魔鬼甲伊的使者所备办的。有讲原因共款，伊讲我枵的时阵，你安那？无互我食，我喙焦，无互我啉。我出外，恁无留我住。我吞腹体，无互我坐。我破病，到我
恁拢无咧看。遮个人犹原不傻傻，伊嘛是应讲：啊主啊，我当时看你枵，啊无互你食，看你喙焦无你啉，阮当时无做遮个代志。我什么时阵捌安尼对待你？你安尼对我无公平啊！耶稣讲啥？遮个事，伊若无做伫兄弟内面至微细一个，就是无行伫我。好，所以遐个绵羊要得到永远的我，啊遮你的山羊要给予永远的幸福。各位兄弟，咱头早讲一开始讲过，这是一个咱做世的基本，所以咱拢知影，咱若做好伫咱的中间至微细一个，就哪亲像做伫耶稣基督的身上，吼，安尼讲会当成做一个结论。啊，毋过兄弟要问你一个问题：是安怎？为什么做伫咱中间至微细一个，就是做伫耶稣的身上？捌想过这个问题？是安怎做伫至微细的一个，就哪亲像是做伫耶稣的身上？为什么？耶稣要安尼讲，当然介好啊。耶稣讲，恁若做伫恁中间兄弟姊妹内面至微细一个，就是做伫我的身上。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坐在这些至微细的人的身上，就是做伫耶稣的身上？啊，做伫较好野的人，就无做伫耶稣的身上。为什么？耶稣无安尼讲啦，哈。不过伊强调，做伫遮恁的兄弟姊妹中间至微细一个，就是做伫我的身上，是安怎？各位兄弟，咱若去思考耶稣在世间的时阵，伊是毋是拢安尼对待遐个至微细的人？是毋是？上欠过，啊上需要帮衬呢，上送乡呢，咱定讲社会边缘人，上互社会，互这人看袂起的，咱去想看卖啊，那个换血肉，老岁12档迄个有哩人，遐个痴迷的，遐个去食，遐个变衰的。遐个手高打去的，拢无人要插的。耶稣拢为遮个人停骹，为遮个人停落来，停伊本来咧做的代志，啊来帮助伊。所以第一点，咱来学耶稣的款式，去做伫遐至微细的人的身上，做好。伫遐至微细人身上，因为耶稣嘛是安尼做。啊，毋过吼，其实这条经文有另外一点更较重要、更较重要的所在，我之前拢无去想，是要准备这条经文的时阵，忽然间看到这个意思伫遮。耶稣不知。伊好款待遐个至微细的人，耶稣认为伊家己就是甲遐个至微细的共款。听我咧讲啥？耶稣伊认同伊家己是甲遮个受苦的人是共一样的，所以毋则做伫遐个人的身上，就甲做伫伊的身上共款。各位兄弟，我毋知有讲清楚无？咱若无一点的认捌的时阵，咱会去想象，咱是徛悬悬，做好嘢，做够的人，啊，咧帮助啥物？咧帮助遐个至微细的人，毋是。耶稣毋是即款的款式，耶稣伊对开始，伊就道成肉体，伊就对上帝诚做人。诚做不只是一般人，比一般人搁较低的人，伊甲遮个世间上上卑微的、上互看袂起的人，
徛做伙。所以，伊不只是帮助遐个人，伊是正做遐个人。各位兄弟，这点介重要。咱若抑搁掠做是咱家己徛悬悬，咱过足好，对，做车业的生活过到足好诶。啊，即马咱要去帮助迄个自美色的人，安尼虽然是介好，毋过抑搁无掠着即个经文介重要的所在，就是耶稣伊本身。伊认同伊家己是即款的人，所以各位兄弟，凡若是要跟缀耶稣，要甲耶稣成做模范的人，咱嘛得爱认同咱家己是即款的人。无论你有好野无，无论你的生活过得偌好，咱伫咱的心内深受认同，咱甲即款的人是共款。咱若无认同，甲遮个人是共款，甲遮受苦的人，甲遮有需要的人，甲遮受压迫，甲遮个受到我好多讲的社会边缘人的人，咱若无对心内认同，咱家己甲伊共款的时阵，咱即做人的心上，抑阁毋是耶稣咧讲的意思。耶稣是认同伊家己，甲遮个自美色的人。一模一样，啊，伊好款待遮个人，所以毋才有一天，伊会讲一句话讲：恁遮个人，恁讲恁要跟对我，恁若做伫遐自美色的身上，就是做伫我的身上。因为耶稣伫即款的宣誓内面，即款的宣布内面，伊就讲清楚，伊是徛伫倒落。伊毋是徛伫迄个有掌权的人的迄边，伊毋是徛伫迄个共压迫的人迄边，伊毋是徛伫迄个敢若要顾家己的资源自私的人迄边，伊是徛伫社会中受压迫、受苦、有需要、有欠缺的人迄边。伊毋是帮助迄边的人，伊是徛伫迄边。各位兄弟，当咱咧看这段经文的时，咱会深深去掠着耶稣所讲的话。耶稣毋是徛悬悬，啊，伫做审判，啊，讲好啊，恁遮个人吼，若无对待遐有需要较好的吼，我就要互恁安怎安怎。毋是，耶稣伊本身伊认同伊身份的认同，他 identify himself， 伊甲伊家己的认同就是即款的人。所以各位兄弟，咱教会，咱基督徒正做一个群体，咱这个教会是毋是愿意对遮个受压迫、受苦、有需要人，咱甲伊认同，咱甲伊徛做伙。啊，我会当甲各位兄弟提醒，安尼是做麻烦，腰互因食，喙焦互因啉，出外互因大。吞巴摕互因清，破杯甲因看，看过，伫家呢去甲因探访。各位兄弟，有麻烦无？安尼做介轻松是无？有麻烦无？各位兄弟，上好是无看到，上好是毋免做。啊，毋过安尼的时阵，咱会无爱做，是表面啊，家己甲即个耶稣基督无关系。因为耶稣基督，伊不只是安尼做，伊的性命嘛认同了。各位兄弟，这段经文咧邀请的、咧提醒的，毋是干那咱要得爱安尼做，除了安尼做以外，除了好款待遮有需要的人、受压迫的人以外。咱爱认同咱的身份，得爱认同甲遮人徛做伙，就是有迄个性命，我们的灵命爱有迄款的敏感，爱甲受苦的人同齐受苦，甲哀哭的人甲因做伙哭，嘛是共款，伫因的欢喜，甲因做伙欢喜，兼猜因的欢喜，咱看无啥物，无啥物重要。
各位兄弟，咱教会若要真做是一个，家己顾家己，资源拢囥伫咱个教会的时阵，咱真正就变做迄个山羊啊！伫圣诞夜，旧年的圣诞夜，咱伫咱个教会有备办平安暝的礼拜，侪侪人来参加，拢真正做平安，做安静，有水好的团契，有领为圣餐，真欢喜。无拍算另外一间教会。因为有一寡因无欢喜的人去参加，去举牌啊，总甲遮个人拍出去、赶出去。这是一个这讽刺的一件代志。教会伫平安夜，甲家己无欢喜的人赶出去、拍出去，这对咱的信仰是一个足大的讽刺。检猜遐个人去教会，去因个教会举牌啊，嘛毋是介好个代志。毋过，基督徒竟然会当甲来教会个人拍出去、赶出去，这对咱的信仰是一个足大的讽刺吼。后来我咧思考这个问题的时阵，我就想到一则经文。伫使徒行传17章的时阵，当保罗、甲西拉、甲一寡兄弟去甲帖撒罗尼迦教会去传福音的时阵，有侪人听到福音来信主做欢喜，毋过有较侪犹太人发现讲，哇，因传的甲因犹太教无共款，所以讲煽动其他人，甲保罗、西拉遮人拍赶走。伊咧拍、咧赶的时阵，就讲一句话，伊讲遐个人是搅乱天下的人，搅乱天下的人。即群传福音的人，是会甲咱的社会价值观，会甲咱社会遮个利益搅乱。咱得甲即群人安怎赶走？因讲遮个话，我有深深的感受。保罗、西拉这个宣教师，因一定是会搅乱天下，因为因所传的福音，甲这个世界的价值观无共款。因这传的迄个价值观、做法、思考，拢甲这个世界无共款，所以世界会认为因是来乱的。各位兄弟，上帝甲咱基督徒放伫这个世界，是爱咱来乱这个世界，毋是带和平来吗？是，毋过，咱本身所传的福音，咱的价值观就甲这个世界无共款，咱会对这个世界造成大影响，会改变因本来的做法、本来的想法，所以这个世界会认为基督徒的群体是来乱的。对初代教会就是安尼。无拍算，基督徒酒做伙，家己酒做伙酒伤久去啊！迄个乱世界，迄个气质无去啊！无想要去扰乱这个世界，无想要用福音内面迄个上帝国的价值观来影响这个世界。敢若想要安怎？敢若想要家己酒做伙，望世界毋通来扰乱咱教会。上好毋通来干涉咱教会，咱教会让逐礼拜做礼拜敬拜上帝、唱诗歌、奉献，安尼做好。这个世界千万毋通来扰乱咱教会的秩序。这款的观念做成了后，咱就改自咧。若有教会咱无欢迎的人来，咱就要干哪？呼出去，就要赶出去，毋通来扰乱咱的礼拜，毋通来扰乱咱的聚会。各位兄弟，这毋是上帝甲基督徒放伫这个世界的目的。
咱是毋是诚做迄款，甲即个世界无感谢，啊无欢迎，甲咱无共款的人入来的即款的教会，这是介可怕。这个甲今日的经文无关系哦，今日的经文是安怎？是出去呢，是要出去。结果即摆的教会是惊人入来，惊咱无介意的人入来。迄若听话，咱当然做欢迎的。所以各位兄弟，咱等者若有人入来举牌啊，你安怎？来咱教会示威抗议，无出声，举一个牌啊，徛伫后壁，你安怎？哈，会安怎？赶出去是无？较怕啦，哈，怕啦。甲拍落是无？各位兄弟，咱诚做上帝国的百姓，咱毋通惊世界的干涉甲扰乱，甚至咱毋免惊世界对咱的压迫。虽然即马拢无压迫，咱袂使干那想讲家己要好好顾条条，顾即个200平的一个礼拜堂，固定教会顾伫遮，嘛无啥欢喜互人来使用，嘛无啥欢喜互人来带一个。若有南部的人，甚至是外岛的人，要来台北办代志，啊，毋甘开1000、2000去带旅社，啊，要派一个税贷伫咱教会开一暝，会使买啊，各位兄弟。若有人无方便，这重的物件无法度逐工派来派去，啊，讲照教会的所在小囥一个会使买，会袂？各位兄弟，咱袂当惊麻烦。咱若要互喙焦的人啉，要互枵的人食，要互出外的人带，要互遮个受苦的人会当得到一寡安息伫咱的教会，咱就绝对袂使惊麻烦。因为这是主耶稣基督对咱的审判，各位兄弟啊，这是主耶稣基督到落尾要对咱的审判。咱若无即款的心怀，若无愿意要学耶稣的款式，若无愿意要学耶稣迄款要认同受苦的人，即款的心态，咱到尾啊会变做山羊呢，各位兄弟啊！啊，我是山羊头呢，是我徛讲台伫教导的。若到有一天，咱固定教会会友拢是山羊，我就是山羊头啊！哦，迄个互站落来挂伫墙壁，迄个山羊头是无？绝对毋通嫌麻烦，啊，绝对毋通认为讲啊，可能安尼做会吃亏。上帝互咱多资源，上帝互咱大的稳定甲疼，伊的确要互咱做一个决定。咱伫身份的认同，咱要甲遐个受苦的人、有需的人、有需要的人徛做伙，咱要服侍咱至美世，因为毋知影是当时，咱就去服侍着咱的主耶稣基督。同心来祈祷。即成个袂，互阮个人教会所有的会友，诚做一个信仰的群体，毋通干那看家己的事，嘛着看别人的事，毋通干那顾家己的需要。嘛会去顾到其他人的需要，尤其是伫阮的中间至美世的人的需要，互阮会当剔开阮的目睭，会当互阮的耳孔愈来愈来，去听到呼救的声，去听到喊救命的声，
啊，爸爸，我要听到，我嘛要分享，我嘛要帮赞。嘛，提醒阮即款的帮赞，毋是徛悬悬，伸手去下骹迄款的帮赞。帮赞阮即款的帮赞是要甲因徛做伙，甲因互相扶持，迄款的帮赞。因为这是主耶稣基督伊本身的款式。就帮助阮有即款的性命甲态度，阮要行主耶稣基督的道路，学伊的款式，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每一个会友都会当真做你一山伊。咱做来唱信息，信息第149首，放出。